养儿子，那最少三百万，得得得得造孽呀！如果再来一次，我不要生儿子，因为他会套牢我这一辈子。这只房子票子，将来还会娶妻子，希望以后我就成了老头子。如果你想女儿，你就再去生一个；如果不敢生，就不要再啰嗦。Come on, 等你。搞错了，再来。Come on, 女子，女子回来耶，要开始坑爹。你快过来辅导作业。哦，你看，你看。作业全都不会写，气得我都快要。我要找回我的自由，和朋友一起打球，和熊儿子说告别。我老妈总是对我如此，不要我做儿子。真的吗？我从来没有这个意识。赶快辅导作业。Come on, 女子，女子回来耶，要开始看爹。暑假过了一天。哦，你看，你看，坑爹要辅导作业，作业的烦恼永不停歇。老婆现在要去逛街，要我作业解决，但我跟她摊牌耶。到城市到处都有难事，让她做别人儿子。安心出去一番事，我来搞定一切。你想回头看看谁在你后胸？为啥上学五个月，暑假却只有两月？真希望能翻过来，还没有作业，所有烦恼都解决，交上朋友有喜悦，王者吃鸡喝动漫，一文一折月，外卖零食零花钱永不缺，玩具礼物。做梦了，快点写课外作业。啊！作业了。爸，你怎么了？我有人。儿子，我再也不逼你写作业了。你会做吗？借我看看，让我再想一想。自己不会，还好意思给我？替我写作业，不错才是你就会和我抬杠，一写作业就犯难，每天辅导你作业就想哭一场，每天都在学校浪，回家却和我硬干。再看你写这个字写得那么脏，写呀看啥，我长得好看吗？不写还看是不是皮痒痒？你是上天不打就上房揭瓦。为什么上学五天，放假却只有两天？真希望能翻过来，假期能无限。写好不用写作业，玩了面看动画片，手机电脑或平板，一玩一整。别做梦了，赶紧继续写作业。
辅导作业现场唱，你妈让你气够呛。今天我来辅导你，你最好实现，你也不必太紧张，最好把字写漂亮。有时写得不像样，后果自己想。写啊，太傻，我长得好看吗？还看不写，是不是皮痒痒？写个作业，冷静欢迎我的心脏。其实我是故意的，让你生气。你，哎呦我的妈！这是我儿子，我是他们爸，我不能对他们发火，更不能揍他们。打哭了还得我哄，打伤了还得我治。他们犯错一定是我的原因，是我的能力不好，是我方法缺失，是我没用心教育他们。走开走开，别烦我。棍棒底下出孝子，筷子头上出逆子。人是千年形，退步进几个字，人无可者无气射者，不在沉默中爆发，就在沉默中灭亡。我已经控制不住了。奶奶，你脑瓜弄歪错了。你在干啥呢？你别笑。爸爸，为什么我那么努力学习却不是学霸呢？哥哥回答，给你一块钱去帮爸买一个汉堡。啊，这一块钱够吗？那你那点努力够吗？车上等我一下啊，我去买包烟啊。等一下。行啊，老爸，你开始抽烟了。哎，看谁抽的，你可不能跟你妈讲啊。你看我是那种多嘴的人吗？不说就行啊。等一下，我做了首诗你听看看。嗯，啥诗啊？你抽烟人槟榔加烟法力无边。嗯，抽烟喝酒永垂不朽，饭后一根烟早早上西天，顿顿一根烟照片留人间。你早上抽，你晚上抽，你早晚抽进 ICU。 你早上吸，你晚上吸，你早晚用上呼吸机。家抽黄，肺抽黑，伤害身体钱也飞。烟一掏火一点，骨灰盒子任你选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要去洗满瓶水了啊。